这并不是一场恶作剧，而是牧羊人对牧羊犬的训练。穿上狼的服饰，行走在牧羊犬之间，甚至还主动攻击牧羊犬。这样的行为似乎有些幼稚，在很多人看来，甚至还有点愚蠢。但是生活在这里的牧民，他们与狼群为敌，牧羊犬肩负着护卫的重任，这可是必不可少的日常训练。这样做的目的何在？牧羊犬为何要经过如此特殊的训练？厚厚的积雪笼罩着整个牧区，然而不管环境如何改变，危险从来不曾远离。随着镜头不断拉近，两个黑影正在雪地上移动，这就是野狼。虽然白天他们很少发动袭击，然而只要进入黑夜，那就是狼的世界。这是监控记录下野狼侵入牧区狩猎的场景，它们四处游走，如入无人之境，不管任何家畜，只要机会出现，野狼的攻击相当凶猛。这里的牧羊犬不仅数量很多，而且它们都是大型犬种。在面对野狼的时候，狗的表现究竟如何？这是牧羊犬追击野狼时的场景。两匹野狼侵入牧区，两只牧羊犬迅速出击，野狼并没有选择战斗，它们带着牧羊犬朝着远处而去。在远距离情况下观察，狼和狗依然很容易分辨。狼在奔跑的时候，它们习惯性地低着头，而且狼的身体像是一道波纹。狗则完全不同，它们习惯性翘着尾巴，气势上不输任何野狼。单从双方的体力而言，狼的耐力远胜过牧羊犬。远距离追击，牧羊犬很少能追上野狼。在双方的战斗中，经常会看到牧羊犬捕获并杀死野狼的画面。这样的情况一般都需要两个条件，要么是被猎枪打伤的野狼，要么是有主人在场。而且牧羊犬有数量优势，如果没有这两个条件，不管多么威猛的牧羊犬，结果恐怕要令人失望。这是监控记录下野狼捕杀牧羊犬的镜头。当一只牧羊犬被杀之后，其他牧羊犬完全被野狼征服，它站在原地不停地吼叫，周围并没有其他野狼，但是它已经失去了和野狼搏斗的勇气。勇敢和忠诚是我们定义的狗的天性。其实，在危险面前，没有哪个物种不爱惜自己的生命。狗会在主人面前刻意表现自己，这是不可否认的事实。所以，当主人在场的情况下，狗的战斗力会发挥到极致。为了证实狗到底怕不怕狼，牧民们已经做了无数次实验。最让人难以置信的是，体型高大的牧羊犬看见野狼之后，它的第一反应竟然也是逃跑。然而，一旦主人来到现场，结果将完全不同。夜深人静的时候，这也是野狼袭击的时候，没有睡着的主人，他会和牧羊犬一起与狼群战斗。所以，培养牧羊犬勇战野狼的勇气，这是无数次实验后最终得出的最好办法。因此，在野狼出没如此频繁，行动有如此猖獗的地区，牧民们为了有效防止野狼，他们才定期对牧羊犬进行训练。看似简单而幼稚的训练，其中却包含着很多不为人知的秘密。首先，对于没有接触过野狼的牧羊犬，必须和其他牧羊犬一起参加训练，这样会起到很好的带动作用。如果这些牧羊犬都没有和野狼战斗的经历，一开始训练的过程中，最好主人必须在场，这是为了发挥狗的战斗力。训练中，牧民经常以逃跑的形式给牧羊犬攻击的机会，如此可以提升牧羊犬战胜野狼的信心。但是还有更重要的一点，如果野狼朝着远处逃跑，必须制止牧羊犬，千万不能远途追击。只有经过训练，牧羊犬才有和野狼对抗的实力。然而，这些简单的训练还远远不够。真正成熟优秀的牧羊犬，需要在今后的游牧生涯中，通过和牧民的配合，以及与狼群的多次交手中，逐渐磨练而成。当然，训练牧羊犬还有其他方法，
牧民们重新找到了野狼的尸体，在袭击村落的夜里，它被牧羊犬战死在了现场。但是，这匹野狼的体型很大，几乎不亚于任何一只牧羊犬。之所以找到这具尸体，因为接下来牧民们要拿它做一次狼袭训练，尤其是新一代年轻的牧羊犬，在野后和野狼的遭遇中，他们对野狼的态度将很大程度上影响了战斗，甚至关乎到最终牧羊犬能不能安全归来。近距离观察到这种杀手，确实会让人感到不寒而栗。尽管尸体已经被冻得僵硬，但是野狼的肩高依然在80公分左右，并且它前腿粗壮，足足能和男子的手臂相当。当然，和牧羊犬最大的不同在于，野狼的犬齿长度以及猎齿的锋利程度都远远地超过了任何一只牧羊犬，这就使得它们在战斗中倍显优势。即便是皮肤痛觉神经较少的犬种，恐怕也很难扛得住这样的撕咬。很快，野狼的尸体被拖回了村落，几乎每一只牧羊犬都要经历这样的训练。牧民们用他们的行动回答了我们心中的疑问。牧羊犬并非生来就不惧怕野狼，只是在长期的接触和频繁的冲突中，它们逐渐被历练出来的勇气。这是2只和野狼战斗过的牧羊犬。来到现场以后，起初他们对这具尸体充满了好奇，但是很快内心对野狼的愤恨油然而生。即便野狼早已死去，他们依然冲着尸体疯狂地发泄了一番。之后，野狼的尸体被悬挂于村口，只要牧民们拉动绳索，晃动的野狼模拟着袭击时的样子。但是，如果没有老一只牧羊犬带头，年轻牧羊犬的表现却让牧民们大失所望。由于从来没有接触过野狼，这只牧羊犬表现得无动于衷，它只是好奇地在尸体旁边游走了一番。或许面对野狼，这才是牧羊犬最初的态度。甚至有的牧羊犬根本不感兴趣，它们既无需为食物发愁，同时自己又不是团队领袖，对牧区的领地意识感很弱，所以对于突然出现的野狼尸体，这些牧羊犬基本都漠不关心。接下来，老一代牧羊犬的领袖被带到了现场，他将和新一代牧羊犬的领袖一起冲锋。2种经验不同的勇士同时面对野狼，他们的表现同样生猛，可是微妙的举动却关乎着生死。终于，2位勇士同时发起了冲锋，还是老一代牧羊犬经验丰富，他冲到跟前，当场快速夺锁喉。但是新一代牧羊犬却在一旁迟疑了半晌。在真正和野狼发生战斗的时，也正是这1秒钟的迟疑，往往会被野狼逮住机会，进而将追击的牧羊犬当场锁喉。如果单是2只年轻的牧羊犬出战，他们的举动同样存在缺陷，青涩的性格确实更为生猛。但是在冲到杀手跟前以后，他们根本不知道攻击要害，这就是在打斗的过程中，牧羊犬遭到野狼反杀的重大破绽。好了，本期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了，喜欢的朋友们记得点赞订阅我的频道。我是探长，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